开箱日本 Apple Snake 2024上半年排行榜新品唇膏 No.1 最喜欢的口红之一，最佳气垫 No.1 水晶的耶，这个外形真的很欠买耶，真的提亮耶。 Magic 消失，觉得你的皮肤很好，你看我手上长了睫毛。欢迎回来凯文想得美，大家好，我是 Kevin。 大家都知道哦，我不是在飞往日本呢，就是在日本的路上。今天这一支影片我们要来开箱日本 Apple Snake 2024上半年排行榜。 Apple Snake 它其实是一个通路，然后也是一个美妆的评论网站，在日本享有非常高的公信力。那他们的通路呢，也受到了很多日本女生的喜欢，所以他们每一年会分成三次，两次呢是上下半年度，然后还会有一次是全年，以及会揭晓是不是有人有蝉联，然后拿到就是无敌皇冠的这样子的一个品项。他们透过了他们的网友们的评论，还有实体通路的销售量，他们综合了这个榜单。那么今天我们就来看看2024上半年，我看了整个榜单之后呢，我们觉得比较特别或者是值得推荐给大家的，这些都是 number one 第一名哦。首先我们先来看底妆的部分，伊丽丝尔的日间防晒妆前乳，它具有 SPF 50 plus PA 4个加的防晒系数，相当完整的一个防晒系数，它等于基本上就是一支多效合一的一支产品了。它可以帮助你达到妆前的保湿，有效的防晒，更重要的是它可以提亮你的肤色。你会看到它的那个包装上面就有写一个 tone up， 就是把肤色提亮的这个作用。看它的包装可以感觉得出来，它里面应该是有带粉粉的樱花色调，果然没错，你看挤出来它就是这种很漂亮的樱花粉的颜色。伊丽丝尔这个品牌呢，是资生堂旗下针对的就是大学生或者是上班族小资女的一个品牌，他们透过了多年的胶原蛋白的研究，而在这一瓶妆前乳里面，它也透过了大量的胶原蛋白，让你在化妆前皮肤就可以得到胶原蛋白的保湿。你看就是一个玫瑰色调耶，真的提亮耶，而且它的提亮是刚开始会有一点点白白的，慢慢它会变成Magic 消失，就是觉得你的皮肤很好的那种亮度，然后不会有死白的感觉，好漂亮哦。而且质地，不喜欢粉底的人，因为像日本现在非常流行妆前乳，用完就直接上一点点遮瑕，然后按压蜜粉，他们就不用粉底了，很漂亮。哎，这个我喜欢，这颜色提亮的好自然哦，好像已经做了很好的妆前保养的状态。然后再来啊， Tear Tear 他们家的气垫粉饼，最近真的是在 TikTok 上面超红的。Tear Tear TikTok 哦，还蛮大的哦。你到日本去啊，很多架上都是空的耶。他们推出了全新的版本，水晶的耶，这个外形真的很欠买耶。这个呢是2024年上半年新品当中的最佳气垫粉底的 No.1。 那它这一款气垫不一样的是，它透过了一个网状的设计来按压，类似果冻出粉底液的效果。它是强调的是它有四重不同的过滤网，所以你每一次过滤出来的这个粉末都是非常均匀、非常细，很好上妆。那除了有护肤的成分之外呢，它也强调有高防晒系数 SPF 50 plus PA 4个加。哎，比起之前的，我觉得薄很多哎，因为之前它有些款会比较厚重，它这款很服帖，然后呢带一点点轻薄的透感，不会让皮肤有太大的压力。然后看我的皮肤好像有水，它强调自己本身虽然轻薄，但是它的妆效持久度是好的，光泽感很漂亮之外，我觉得它的薄透度是我喜欢的那种。然后呢，皮肤有点水水的，尤其对于干性皮肤，它是很友善。你也可以就是强化在笑肌的这个地方，让这个笑肌有出水的感觉。这个比起之前的版本，我给这个的评价比较高哎。我的皮肤真的好水哦，而且是很薄透的那种感觉，它已经水到就是好像有金钻在我的皮肤上面。我用面纸压一下，啊，不行啊，还是都在面纸上啦、啊。你网站骗人呐、啊！他说持妆72小时，安利看看。但我个人我很喜欢他的那个妆效，他的妆效很棒。再来就是 Cosmic 蜜粉榜上面真的是常胜军，黛珂的丝柔调光蜜粉，它有出很多很多颜色，因为这个是他们家的蜜粉的升级版。虽然看起来好像跟之前一样，这是它的升级款，所以呢，它在2024年一口气就拿下了Cosmic 2024上半年新进化妆品的 No.1， 然后呢上半年新进化妆品整体的 No.2， 再加上是 Cosmic Shopping 上半年最佳新人热门奖的 No.2， 所以很厉害。它这个蜜粉我真的很喜欢，喜欢的原因是它的粉超细，
然后我很推的就是01色号，01色号它是用透明的蜜粉，但是它会加一些这个非常非常细微的金钻，但是那个金钻你几乎找不到。我跟你讲，它的蜜粉的好啊，就是你在上完之后，你找不到粉的痕迹，皮肤就是呈现一个非常细致，有没有？那个皮肤像丝绒的布。那因为它的01色号里面有加一点点金钻，所以它不会让你的脸看起来真的非常非常的雾。它会有一点点金钻的闪光来作为你脸部的轮廓的立体程度，真的他们家的蜜粉真的没话说，粉末真的超细，我把它放在手背上，它就整个融化在我的皮肤里面耶。而且最重要的是它这样子推推推，它完全没有干的感觉哦，它这蜜粉真的很厉害，虽然单价有一点比较高一点点，但它真的很厉害，这个罐你可以用很久。同步他们今年也推出了这个全新的4色蜜粉，那么4色蜜粉这些颜色就是提亮肤色用的，它有紫色、粉色，然后蓝色跟透明的颜色。不晓得要用什么颜色没关系，你就这样子吧，转过来，转转转转转，然后就这样子拍在你的，啊，真的瞬间提亮。因为它本来就有很多的颜色可以选择，但是这一次呢，直接就是让你带回去4色。你看，整个片好白哦，好亮哦，整个这边变嫩嫩的耶。这就是厉害的黛珂他们家的蜜粉，我超推。好，来，接下来呢，这支是这几季打遍天下无敌手。我跟你讲，我去日本啊，我想要帮人家买口红，我都买不到。这个专柜前面永远都是人，永远都是空了空了 ，sold out sold out。那就是嘉丽宝大 K Carnival 的活力唇膏。这款唇膏，它不但得到了2024年上半年新品唇膏的 No.1， 它也是 at Cosmetic Store 最热门上半年总排行的第3名，就在不分品项的总排行第3名。我跟大家讲哦，就是 at Cosmetic。它是一个除了一般的开价的彩妆品之外，他们也会卖专柜的品牌，像我们大家印象熟悉的这些兰蔻啦、Dior 啊，这些 Addiction 在 Cosmetic 都有设柜，它居然能够打败这么多这么多的品项，成为总排名的第3名，就知道这完全是一个现象级的产品啊！他们的口红还需要我介绍吗？应该不用了吧？就再介绍我都买不到了。看它的口红就是水润，然后显色。口红该有的所有的优良条件它一应俱全，哇，很厉害耶，好漂亮，他们家的口红真的质地好漂亮，这也是我最近最喜欢的口红之一。接下来呢，这个品项我比较意外啊，我们看看这一支是什么，它是一支保养品，就是来自高斯 One by Cosette 的这个药用抗皱的亮白精华笔，它就是这样子之后，然后从这里卷出来，你就看到精华就会从这个地方跑出来。它强调的就是24小时都可以用，你可以用在眼周啦、嘴边啦、前额，就是只要有细纹的地方，你都随时随地可以用。甚至于你补妆的时候，先把一些粉底推掉，然后把它拍贴在你要补妆比较干燥的地方。它有一个柔焦的粉末，就是把这个光线哦，就好像你做了磨皮，让那个皱纹看起来比较不明显。然后当然，因为它是药用，所以它里面是有真的改善皱纹。美白的有效成分，像烟碱酰胺啦，然后可以帮助我们达到这有效的抑制色斑的形成，然后淡化细纹的这个部分，好润的质地哦，而且它真的会有一种柔焦感哎，我在想是不是它里面有生态，有哎。我比较在意的是像这种细纹，因为你有可能会放在眼睛下面，它会不会戳出血血？也不会耶。所以不晓得它里面加了什么，蛮厉害的。再来是在日本现在真的很流行，叫做脱色感的眉毛遮瑕染眉液，这个是 CanMac， 它得到了2024上半年新品的最佳眉彩的 No.1， 就是。日本女生以前就会用那种淡淡的金色，因为她们很喜欢染头发，对不对？她们会用淡淡的金色的这个染眉膏，但是呢，这一个应该是史上最浅的染眉膏吧？它是一个带粉调的浅米色，所以它强调的就是你把眉毛这样梳梳梳梳梳梳梳，你的眉毛就好像去漂过一样。你可以先把它漂过之后，然后再重新画一点点你想要的眉毛，或者是降低眉毛的存在感，让你看起来攻击性降低。好特别哦！我不喜欢眉毛不见，我喜欢有眉毛的感觉。眉毛不见，那你就得把眼妆画得很漂亮。如果你没有眉毛又不画眼妆，那不就变青蛙了？你还是得搭配妆容，好吧？不过它可以让你有就是降低攻击感。好，接下来这边有很多的笔，应该说现代女生非常喜欢画卧蚕。这一支叫做 PMEL， 这支呢是2合1的卧蚕跟泪带的眼影棒。一边是笔状，笔状的部分呢当然就是提亮，然后呢翼状的就是画出下阴影。
画阴影的笔，你一开始画没有颜色是正常的，它都是越描越深，越描越深，越描越深，延伸出来之后呢，卧蚕颜彩排行榜的第一名，就是日本女生已经这么喜欢画卧蚕到 Ecosm 要开一个品项给他们。这两个是同样的一个品，一个是冷色调的灰色的阴影，然后另外一个呢就是粉褐色调的，粉褐色调就会觉得比较楚楚可怜，就你还可以拿来当成这个眼线，因为日本女生真的超爱画红褐色的眼线。它很好画，最重要的是这个品牌，这个品牌叫做 CPCP。 CPCP 这个品牌最近在日本的年轻人圈非常的红，因为它出了很多功能型的彩妆品，然后最重要的是这些功能型的彩妆品它的价格非常的平易近人啊，小女孩圈真的是现在非常红的一个品牌。然后再来是同样是来自 CPCP 的 CPCP 这一支，你看到它是黑色的，你一定会说哦，眼线液 No， 它不是眼线液耶，你知道它是什么吗？它是下睫毛笔，你没有下睫毛，然后把它画出假的下睫毛。哎呀，真的很细耶，真的只有一根毛哎。哎，你看它真的可以画出毛流感哎。哎，就是连我这种老花眼都可以画成这样。像看高中女生们不疯了，它绝对不会增加你的那个颜色的那个色感，它真的就是一根毛一根毛这样子。哎，你看我手上长了睫毛，真的没有睫毛的人的救星哎，太厉害了 ，CPCP。好了，这支来自 Sasan 的这一支呢是他们家新出的眼线液，2024上半年新品最佳眼线液的 Number One。它也强调的是用极细的笔尖，然后呢大量的保湿成分，然后防水抗汗，即使你去擦它都不容易掉。哦，好细哦，真的很细耶，出水稳定，而且我好喜欢这个颜色哦。这个颜色是灰棕色，哎，冷色调的棕色，我好喜欢这个颜色。这个颜色我自己要留下来。这个灰褐色看起来好漂亮，好自然哦，难怪它会受到大家的喜欢，成为2024上半年眼线液的第一名。以上呢，这些产品都是我们截取了部分我们觉得比较有趣的，或者是新鲜的，或者是我觉得不错的产品来介绍给大家。因为每一个半季或一年度呢 ，Ecosm 它的榜单是非常多的，因为他们细分的品项很多，整个榜单下来好像可以有将近100个产品哦，因为他们品项分得很细，他们连香水啦、保养啦，还有这个清洁全部都有。大家如果有兴趣的话，可以上 Ecosm 他们的官方网站，它会是你的一盏明灯。当然，收看我的影片绝对是你明灯当中的灯塔呀，所以不要忘了要订阅我的频道，开启小铃铛，设定全部提醒哦。凯文想得美，我们在下一支日本的开箱再见。